Earlier today, I spoke with President-elect Trump and congratulated him on his victory. I also told him that we will help him and his team with their transition, and that we will engage in a peaceful transfer of power. A fundamental principle of American democracy is that when we lose an election, we accept the results. For the ideals at the heart of our nation, the ideals that reflect America at our best, that is a fight I will never give up. 当贺锦丽发表败选演说时，台下许多支持者忍不住伤心落泪，而他也承诺未来将会继续为美国人民的自由奋斗。另外，白宫也表示，总统拜登也致电川普，恭喜他胜选，并且邀请他在不久的将来前来白宫会面。东森新闻综合报道。Elected your 47th president and your 45th president. And every citizen, I will fight for you, for your family, and your future. Every single day, I will be fighting for you, and with every breath in my body, I will not rest until we have delivered the strong, safe, and prosperous America that our children This will truly be the golden age of America. That's what we have to have. This is a magnificent victory for the American people that will allow us to make America great again. And in addition to having won the battleground states of Georgia, Pennsylvania, and Wisconsin,result in us carrying at least 315 electoral votes, but that's much easier doing what the networks did or whoever called, as there was no other path. There was no other path to victory. You also have won the popular vote. That was great. Thank you.Thank you very much.与妻子在台上手牵手，儿子巴伦也跟在后面。共和党总统候选人川普来到海湖庄园发表胜选感言。Incredible movement. This was a movement like nobody's ever seen before. And frankly, this was, I believe, the greatest political movement.Of all time, there's never been anything like this in this country, and maybe beyond. 跟着音乐摇摆舞动，大批川普支持者聚集海湖庄园，大型开票派对，在确定拿下摇摆州的关键北卡州就已经开始庆祝。共和党总统候选人川普依旧西装搭配招牌红领带登场。川普从一开票就维持领先，甚至与贺锦丽逐渐拉大差距。截至台湾下午四点，川普选举人票数达到277票，超过门槛的270票。特斯拉执行长马斯克是这一次大选川普阵营最坚定的支持者之一。除了竞选期间的助选，马斯克也前往川普佛州海湖庄园一起观看开票，甚至还带着小儿子出席参会，期间也与川普多次谈话。有专家就认定说呢，其实共和党能够在加州以今年来说拿到这样的比例数呢，是非常非常不简单的，因为呢是20年来共和党的这个登记选民首次在今年有做明显的提升。民主党铁票仓加州共和党员比例增加，也更加奠定川普胜选的基础。不过川普似乎早知道自己将获胜，一早现身竞选总部，老神在在，妻子梅兰尼亚也给予川普赞赏和鼓励，将川普的努力全看在眼里。如今大势已定，川普也准备重返白宫。东森县广荣新综合报道。
这次的美国总统大选厮杀激烈，胜负关键就是在这七大摇摆州，不过呢全部都被这个川普给拿下。当然最关键的就是票数最多的宾州，所以呢谁拿到宾州就可以夺得天下，因为宾州呢有19张选举人票。而宾州身为民主党的铁票仓，开票结果呢却是先胜后衰，最后让共和党顺利翻红。投票日这天，宾州罕见地出现了大量的马车，他们是最神秘的基督教派爱美许人，平常都非常神秘隐居起来，却为了川普大量动员投票。对川普来说，一切就是这么简单，拿下宾州就是夺得天下，因为宾州是七大摇摆州里的关键州，拥有最多的选举人票数。To Pennsylvania, as you rightly said, this is the state which has the highest number of electoral votes at 19 in the electoral college in the battleground states. Now, this is a state where every Democrat candidate since 1948 has been winning to go to the White House. So it makes it very crucial for Kamala Harris.从历史轨迹来看，共和党想要拿下宾州并不容易，因为宾州一直以来都是民主党的大本营，而计票一开始也是由民主党获得领先。In battleground Pennsylvania, Kamala Harris in the lead with 64.4% of the vote. Donald Trump has 34.7% of the vote. Kamala Harris in the lead there with 326,000 plus votes. Only an estimated 16% of the vote has been counted. 不过随着开票时间越来越晚，宾州的颜色却逐渐翻红。川普认为宾州的关键是拿下最多票数的费城，而民主党这边虽然守住了铁票仓费城和匹兹堡，但是在他们眼里真正分胜负的不是费城，不是匹兹堡，而是这个郡。 Erie County, you are a pivot county. How you all vote in presidential elections often ends up predicting the national result.宾州这个小郡伊利郡在过去四次总统大选都选出了最后赢家，堪称是美选的章鱼郡。虽然川普输掉了费城，但是在这个关键章鱼郡却是领先，再加上其他关键州也几乎都是预测领先，这次的美选结果如今已经出炉。东森新闻国际中心综合报道。的确大家都很关心接下来川普在明年一月上任之后，美中之间的关系会出现什么样的变化。大陆的外交部看起来云淡风轻，但是呢选前川普曾经说过要向中国收更高的关税，而对台湾呢，川普主张的是台湾应该要付保护费给美国，但是呢我们的经济部长认为对于台湾的影响不大。 You know, Taiwan, they stole our chip businessOkay, they want us to protect and they want protection. They don't pay us money for the protection, you know? The mob makes you pay money, right?真的要开始向台湾收保护费了吗？白宫主人明年一月就要换人，但习近平对台湾的意图始终没改变。解决台湾问题是中国人自己的事，要由中国人来决定，尽最大努力争取和平统一的前景，但绝不承诺放弃使用武力。解放军整个带弹，目标就是台湾。I guess the message that China tries to send with these drills is, yeah, we're practicing now, but this could become the real deal. 美国基于台湾关系法势必得关切，防止台海现状被改变。但川普是生意人，开口闭口都是钱。他甚至认为台湾夺走了美国晶片事业。Taiwan took smart, brilliant. They took our business away. We should have stopped them. We should have taxed them. We should have tariffed them.因此川普主张若台湾想要美国协助抵抗中国入侵，台湾就应该要交保护费给美国。他还说台海战争终究会发生，所以在他任内台湾国防支出应该提高到 GDP 的10%。 That Trump suggested to you that the US may not actually have a duty to defend Taiwan, that Taiwan maybe should actually pay the United States for protection.向台湾要保护费，透露川普对台更倾向经济考量。至于对中政策呢？ I had a very good relationship with President Xi. 公开场合称兄道弟，川普时常称赞习近平是优秀的领袖，但也时常一转头就猛打好兄弟一巴掌。But China, of course, was the biggest abuser. I mean, they were a professional abuser.
这一巴掌打的就是中国经济。川普在第一任期时猛批北京抢工作，并发起贸易战，向中国商品课征18%的关税。拜登上任继续沿用，如今川普表明数字还会再提高。You're talking about 60% tariffs on Chinese goods. Is that in the cards? No, I would say maybe it's going to be more than that. 税率60%起跳，川普扬言还会回收中国的贸易最惠国待遇，誓言将让美国在关键领域上完全脱离对北京的依赖。至于一旦中国进入台湾，川普也放话要对中国加征最重200%关税。对于生意人来说，钱恐怕比友情更重要。东森新闻国际中心综合报道。川普当选，难道真的要向台湾收保护费了吗？因为选前，川普呢甚至提出台湾的国防预算应该要占 GDP 的10%，而现在我们的 GDP 到底占了多少呢？国防部说，其实是呢目前是占了2.4%，但是呢你要从现在的2.4%马上提升到5%都不可能。你会觉得他当选是个压力吗？沟通合作都非常的顺畅。白宫新主人出炉，国会质询也相当关心。川普选前曾喊出台湾应支付美国保护费，甚至将军费提升到 GDP 的10%，未来军售预算会不会暴增？10%呢，就是2.6兆左右，我们的一年总预算就3兆，所以占我们的总预算超过80%了。现在2.5左右，要提高到5，有没有可能？短时间有没有？短时间这个我看不可能，他是大声讲不可能嘛。国防部斩钉截铁说不可能。国安局则分析，台湾战略地位大致不变。川普团队比较主张的是跟中国的全面的脱钩。那就贺锦丽团队来讲，他可能是比较重视的是去风险。那川普希望的是增加对中国的高关税，可能到100%。他们的政策方向上大致是一致的，也就是治中有台。那但是在细节的处理上。医生在开药。值得注意的是，观察到中共干预的痕迹。避免在美国政府政权交接的过程当中，中共有任何的介入上市。那我们也注意到，中共在争议讯息的散播上，就慢慢的把重点放在以美论。不过，以美论似乎来自保护费说。前驻美代表处政治组长赵以翔就分析，无法再连任的川普将贯彻对关税、经济、能源以及外交主张，台湾必须展现坚强一面，以符合美国利益。这是一个选举的语言，川普也好，到拜登也好，已经变成是一个固定式的一个军售，持续的跟美国两党保持非常密切的合作关系，特别安排了跟美国相关的政府、跟国会以及智库跟重要的一些人士来会谈。国民党也将再次派团前往美国，朝野都准备好迎接美国新政局对国际情势带来的冲击。东森新闻记者郑春台报道。川普对台湾科技业的不友善，结果连马斯克都帮了一把。因为呢，马斯克就要求跟 SpaceX 合作的台湾供应商，就为了这地缘政治风险考量，产线通通都要移到了东南亚来进行。所以呢，已经让台湾多家的厂商开始往越南增加人力，还有花钱扩厂。一车的特斯拉闪着灯被拖车拉走，偌大场地也全是特斯拉系列车款，里头更有许多硬体、齿轮、电材，统统来自台湾。连马斯克的另一个产业 SpaceX 低轨卫星也有台湾技术入列。不过近期却传出马斯克要求把这些生产线撤出台湾。这次要求转移的包括硬体 IC 制造，主要提供马斯克的 Starlink 计划，也就是无线网路卫星。虽然说接下来技术还是有台厂提供，但未来制造都要在东南亚地区。这回备受影响的供应链包括奇迹、深达科、华通、晋鹏、耀华等设备厂，而转单理由竟然是因为担心台湾的地缘政治风险影响订单出货。目前有公司开始在越南准备人力，计划员工数将从3000名增加至少1倍。PCB 焊接材料商申茂也表示，已经投资500万在越南建厂。的确是有在做卫星，没错了。我们都不能讲客户的名字啊，没有什么。进一步的看美呢？这次马斯克的举动加上美选敏感时间，被视为是川普对台湾科技的不友善行为。外界推测，若是川普当选，可能对台厂进行另类管理，而首先就从有国家安全帽子之称的低轨卫星开始切入。他如果把台湾换掉之后，其实他很难再找到。假设他今天要扶持大陆的厂商，那这时候
美中之间的关系，可能会有其他更多的国家、更多的用户会有这样一个资安的疑虑。台湾的这个我想这个这一方面的供应链呢，其实是非常的强啊，那它应该有因应的这个能耐。专家、经济部都展现对台厂的高度自信，尽管目前遭受困难，但台湾作为高科技重镇，想发展基本绕不开这里的供应链，面对挑战绝不会甘拜下风。东森财经新闻综合报道。